别动啊！我呢？手联手？可以。就为什么做这种行为啊？这个包放进来，谢天了。啊，这讲究了，咱们开了。在那开好吧？啊，没什么事吧？没什么事。请做好扶稳，全面下车。科技员，下车的乘客请准备。The next stop is 这个包放进来，谢天了。啊，这讲究了，咱们。下车的乘客请准备。The next stop is 他把手放在了身前，这是一个很反常的一个动作。大家坐车手应该是正常下垂。你给我下车！来，这女士，把她手给我拿起来！翻过来，翻过来，她裤子没拉，我扯呀！别动，别动！这行人给我！别停留！别停留！我是警察，你必须给我配合工作，听没听见？取得了确凿证据，男子被大鹏和同事抓获。此时他的裤子拉链还没来得及拉上。知道为什么找你吗？狡辩没用。违法男子姓张，河北人，今年32岁，是一名销售。目前他因涉嫌猥亵被警方行政拘留。